每朝早当人起身翻工嘅时候咧，街道上就会逼满人啦、货车啦、单车啦，仲有好多其他交通工具都有自己嘅目的地要去嘅。你会唔会停低睇下身边嘅人，然之后谂下佢认唔认识耶稣呢？其实我哋睇下世界啊，同样嘅街景系会出现喺世界各大城市同埋乡镇，度度都一样噶。如果我哋能够睇下呢啲人，然之后问自己，佢哋有几多人系认识耶稣呢？不如我哋就睇下今日嘅世界系有几多人认识耶稣啊？嗱，今日住喺地球上嘅人约有75亿人，基督徒咧系占1/3。意思呢，即是1/2的人，即或者是45亿人呢，是不知道耶稣是他们的救世主的。基督教不同的宗派都在教导14、14章已经有一段日子。你试想象一下，有一个矩形的绘画在地球上面突出，这个区域是最没有被福音接触到。你想象一下这幅世界地图，所谓14、10章乃是北纬10度到40度，涵盖北非到亚洲，其中包括了中东、印度、东南亚。虽然这个只是世界的一小部分，但是这里它是人口稠密，世界差不多60%的人口是住在这个地区。一直以来住在这里的人包括世界上最贫穷的一群，而且世界主要宗教的发源地都在这里，包括犹太教、印度教、佛教、回教，尤其是以回教的信徒是14、14章人口最多的，亦都有很多人是没有宗教信仰。这个市场内是有超过5800个未被接触的人种，即大概是31的人口度啦。14、10章亦都拥有世界成长最快的城市，人们勇往主要的城市，譬如孟买啦、东京、耶加达、卡萨布兰卡、贝鲁特等等，在那里找工作。于是这些城市变大了，就可以改善市内的建设、教育和经济发展。换言之，不单止是这些城市扩充，它也在改善之中。但是很多城市都是有些人在里面找不到食的。大部分人想到要做圣工，就一定是想到去偏远的村落那里传福音。当然还有很多人住在这些偏远村落，但是随着更多人涌往城市，你可以说村落变成垂直的了。垂直的村落就是这些高楼大厦啦，一等大厦的住客等于或者超过很多小型的村落的。无论他们知道与否，今日的高楼大厦已经扮演着村落的角色。很多大楼起码是1至2层或者是更高的，而地面呢就设有商店啦、餐厅啦，就好像村落的中心。所以住在这些大厦的居民呢，就成为公寓社区的一部分，很少有需要离开他们的村落，除了翻工啦。在印尼这些国家，教友有计划地在垂直村落这里起教堂。有些更发展了小型的城市影响力中心，提供福临信徒和社区居民一个联络站。请为14、10章的居民祷告啦，特别是为垂直村落的社区，祈求圣工能够在最富挑战的地区发展。多谢大家的奉献，为圣工使14、10章有更多的生命被接触。在这个拥有人口1億8000万的国家，只有 0.85%， 即是900万人是基督徒，看来是不会有什么影响力的了。但是从达卡开车行7个钟，途中要过河啦，开上崎岖不平的石头路和泥泞路，最后一段要落车步行，你就会找到一位相信他们可以做到的。这个青年人叫做阿哉卡扬，他在孟加拉做全球报道先锋的工作。阿哉密切地在村民中工作了一段时间了，他们的传统宗教信仰非常根深蒂固，他们奉行成长时期学到的本土宗教行为，就好像孟加拉其他的村落一样，这些挑战度度都有。阿哉恳切祷告，希望能够克服困难，并祈求指引他一个方法，能够将大能和关爱的救主介绍给人。上帝以一些实际的方法回应他，还有意想不到的机会。当我注意这些村庄的时候，我发觉他们是常常有致命的疾病发生的，譬如腹泻、霍乱、疟疾等等。我知道上帝在回应我的祷告。
就好似好多乡下地方一样，佢哋缺乏清洁嘅食水，呢个系一个大问题。喺呢条村庄里边，佢哋嘅食水系同冲凉啦、洗衫啦，系同一条溪涧嗰度攞嚟嘅。你睇下啲水嘅颜色，你就真系明白点解呢啲村民都要病啦。尤其是天气坏就病得快啲。附近有冇医疗照顾嘅地方？有冇财力可以远道去揾医生？村民系好急切咁需要治疗噶。当我睇到佢哋毫无办法，得唔到任何治疗嘅时候咧，我叫大家一齐嚟到教堂，我为佢哋祷告。我哋决定举行为期一周嘅祷告，我哋每晚一齐祷告。咁我哋就举行咗一个星期嘅祷告周。喺呢个星期结束嘅时候，我睇见所有病人咧都好翻啦。结果佢哋接受咗耶稣基督成为佢哋个人嘅救主。而家大部分嘅村民咧都系基督徒啦。在生命中奇迹地经历了上帝的大能之后，村民以真实和不断成长的信仰面对挑战。村民大部分都很穷，也都不识字，他们有很多小孩需要照顾，当然这些小朋友都是不识字的，他们很需要将这些小朋友送去学校让他们读书。他们都需要一口适当的水井，以便取得干净的食水。虽然这里有很多的挑战，但是阿哉很感恩能够成为全球报道先锋的一份子。我要感谢支持我们的弟兄姊妹和为我们祷告的弟兄姊妹，因为你们的帮忙，我们就能够成就上帝的工作，向不认识他的人传扬他的信息。请为全球报道先锋祷告，亦都为孟加拉嘅村落祷告。多谢大家支持孟加拉成功。Thank you for supporting Mission Wide in Bangladesh.